最出名的聖誕歌，是1857年由美國牧師 James P. Upon 創作的，由以前到現在都受大眾歡迎。現在就由我們帶你去體驗這首歌的金光輝歲月啦。首先我們會來到19世紀初傳統的英國， Jingle Bells 就是這樣的啦。流行的